两岸的汇兑。从106年开始，只要汇兑金额达到100万人民币，就可以抽成2000块。那检警呢，就在这个富商的娘家进行搜查，结果呢，搜到了2亿4000万的现钞，而且诡异的是，装设的保险柜上头呢，居然还贴着符令。现钞的数量之多，让检警出动了好几个行李袋，才终于把这些钱给装进去。但是呢，两个人被逮捕，法官却认为说，那你怎么知道这2亿4000万真的就是赃款呢？认为说检警的逮捕程序似乎不合法，于是将两人给释放。只是这一位吴姓富商涉及80亿元的洗钱案件，真的让很多人不敢相信，特别是学校。因为呢，他本身是塑胶材料起家，拥有营建证照，在台湾跟中国都有公司，那还担任他儿子的学校家长会长。那校方人员就说，其实呢，这个会长真的很大方啊，常常学校有一些需求，比方说校园的美化工程，或者是说要加装监视器，或是要盖凉亭，这个会长全部都二话不说，都会拿钱出来，甚至还会聘请外师专款100万，他也是出钱，不敢相信他居然会涉到洗钱的案子。高雄市长韩国瑜在昨天自曝，他的车子疑似被人装了追踪器，引发了轩然大波，连警察跟检调都注意了，还主动要去关心跟了解。但是呢，现在高雄市府却说，我们暂不提告。好，不提告的原因是什么呢？原来是因为他们只是高度怀疑，并没有办法拿出证据，还说呢，一切都以我们的声明为主。好，今天在公开场合都是这样来回应媒体。那有提告，但是呢，这个提告却是半年前闯入市长室的那个窃贼，所以现在就被外界质疑是不是在模糊焦点。好，那既然韩国瑜提出这样的质疑，所以大家就帮他检视嘛，这个追踪器到底装在哪里，什么时候装的，谁去装的，装在哪一部车上。但是呢，韩国瑜本人不交代也不报警，当然就疑点重重。而且事发的第一时间，国民党议员陈丽娜呢也说，根据他的了解，这个追踪器就装在引擎旁边，你打开引擎盖就看得到了。好，那这当然就引发了更大的讨论。不过呢，到了今天，新闻局长王浅秋他再次澄清说，他从来没有说过这样的话，从头到尾都是高度怀疑而已。8月初有一名女网红跟朋友搭小黄被拦查，但是因为没有系上安全带嘛，所以就被警察搜身。那么两个人当时也是同意的，可是没有想到在这个网红的包包里发现了一包粉末，当下验呢就发现，这是呈现毒品阳性反应，所以呢第一时间认定这应该是骨科检，就将网红给移送法办，并且呢最后是10000元交保。可是呢，这个女网红急着要帮自己澄清，她说她是无辜的，那个药是减肥诊所开的药，希望可以等鉴定报告出炉，还他清白。网红跟女性友人因为没有系安全带而被警方搜身，警方在两人包包内发现有药物，一验之下竟是骨科检。两个月不见，谢欣似乎又更瘦了一点。她之前因为跟阿翔爆出了婚外情，因此呢没有了外景的工作，而且神隐大概有70天。今天她首度公开露面，但是呢，我们看到她4度鞠躬，90度的弯腰，非常有诚意的道歉。她哽咽的说自己真的做错了，有跟阿翔，也有跟 Grace 道歉，但是Grace 好像还没有原谅他，不过他也强调，目前已经跟阿翔完全断了联络。好，我们再来看看 Kipo 热搜大头条，台湾竞争力论坛今天公布总统大选的一个民调，结果显示呢，如果是萨卡都，也就是说蔡英文、韩国瑜跟柯文哲三个人进行对比民调的情况之下，韩国瑜呢会以32.6%小赢蔡英文32%，好，等于只赢0.6%啦。那两周之前去做这个民调的时候呢，韩国瑜还领先蔡英文超过6%，现在只剩0.6%，所以显然他的支持度是下滑的，对于选情并不乐观。那再来看看支持郭台铭的老虎军团，现在则是在养精蓄锐。他们还说，只要郭台铭一声令下，他们马上行动。那这个老虎军团实际上是来自各行各业的志工，但是对于郭台铭的忠诚度还蛮高的。现在呢也很担心啊，要是蓝营拿不回政权，出现了一种焦虑感。所以说，如果郭台铭参选的话，在各地成立据点，爆发的能量应该会蛮惊人的。好，至于高雄市长韩国瑜则是自曝他的车子被装了追踪器，但是呢，有征信业者提出了4个论点，觉得不太可能。第一个，
追踪器应该不会装在引擎上，因为这温度太高了嘛。那二来就是你要去安装或是要拆卸都很不方便。好，还有几点呢，就是说一般人如果发现被装了什么东西，应该都是不动声色，赶快先查出来到底凶手是谁啊？怎么会有人一开始就敲锣打鼓的告诉大家说，哎，我发现有人装，这样不是会失去追查的机会吗？好，所以呢，这四个论点要打脸韩国瑜的说法。但韩国瑜是不是真的多疑成性呢？资深媒体人黄光芹就爆料说，曾经呢，韩国瑜的护卫队有告诉过他哦，选市长的时候就有被要求要用反针孔摄影的这个侦测器，每天要把市党部从头到脚侦测个两遍，但是其实从来都没有发现过什么。而且呢，不止对外哦，对内也是，他们在开会的时候，韩国瑜也会要求要管制幕僚的手机。好，那我们再来看看哦，这个跟党政就比较没有关系了。台中的侨光科技大学就有惊爆哦，说校长疑似违法滥权。这是周刊接获的爆料，说校长杨敏华就让他的儿子以外籍生的名义进入学校的气管系就读，然后呢违法抵扣美国大学的学分，因此儿子短短两年半就拿到了学士跟硕士学位，甚至他还取得了讲师的资格，在这个学校担任通识英语课的老师。其他人根本看不下去才会出来爆料。那今天的精选新闻带您关注立委洪慈庸，现在在退党之后好像没有包袱，就比较敢畅所欲言。在昨天他接受广播节目专访的时候就有说，时代力量如果想要靠四年前的光环要去专攻不分区的这个政党票的话，那等着被台湾民众党清掉吧。而且呢也有强调哦，说应该这个党实力呢还是会支持总统蔡英文，因为实力也没有能耐推出总统候选人嘛。那如果实力去支持柯文哲或是郭台铭的话，他也讲得很白，这个党大概就没救了。好，那我们说到的柯文哲就来看看，之前柯文哲就有强调啊，他说哎，台湾人怎么只有包可以选呢？一个是菜包，一个是草包，好，指的就是韩国瑜跟蔡英文。结果现在他反而被王世坚批评，你才是脏脏包嘞。王世坚还说脏脏包呢现在是他，那郭台铭呢是钱包，还有王金平这个沙包，两个人又开始隔空斗嘴。好，这个争议刚刚已经带您先关注了，台中侨光科技大学惊爆校长疑似违法滥权，为他的儿子开后门，甚至呢短短一年就可以拿到学士，然后呢还在学校担任讲师。但是面对指控，现在校长说这些全部都是不实指控，不排除提告。香港人现在上街头示威反送中，但是恐怕会被港府或是北京秋后算账。为何这样说呢？因为他们发现哦，这个路灯的上头都会有一个监控设备，它可以全景拍摄，而且入夜之后呢，很多示威者不是都不回家吗？依旧在街头，恐怕在灯的照耀之下，脸全部被拍得一清二楚。难道真的是在监控这些示威者在进行证据的搜集吗？现在呢，港府也说了，这样子的一个监控设备其实并不能进行人脸辨识。身份证确定要改版了，而且呢是明年10月开始要进行换发。那这个新版的身份证呢，看起来其实会比现在来的更简约一点，而且有一些资料会把它隐藏起来，好像是现在会外显在这个卡片上面的，除了国旗之外，包括你的姓名啦、身份证字号、出生日期以及婚姻状态。但是婚姻状态这部分只会显你是已婚或是未婚，配偶的名字以及父母的名字通通都藏在晶片里面。西门町是很热闹的商圈，不过呢，这个地方也是饮料一级战区。而现在汉口街的一个店王，居然是被手摇饮业者给吃下来。根据了解哦，光是租金就要50万，等于一天呢，一定要卖到好几百杯的饮料，才可能达到获利的最低门槛。但是呢，也有其他的业者为了省店租，改往西门町商圈比较后段的部分开启街边店，或是直接往巷弄发展。那现在暑假其实也是机车业要决战的一个销售旺季，不管油车啦或是电车都纷纷出招抢客，像是传统的机车厂都寄出折万元以上的优惠，至于电动车 GoGoLo 呢，则是推出性能款的新车要来应战，希望可以把握开学前做最后冲刺。高雄市长韩国瑜受邀去参加美国商会的参会去发表演讲，但是呢也被质疑哦，全场谈话好像没有什么重点，因为他把时间花在痛批蔡政府，而且呢又重提庶民经济，高喊发大财，美商的反应似乎也不太热络。
知识小学堂，我们要继续带您来关注美中贸易战，打了一年多，到底为什么川普还是自信满满，觉得说现在是中国希望可以赶快把这个谈判谈成，他自己反而变成了不急的那一方呢？现在传出哦，他是有一个底气，这个底气居然还跟香港有关。好，我们就带您来看到哦，川普现在就有说，他说呢要挑战中国势在必行，因为呢在过去二十几年以来，中国长期对于美国呢是贸易顺差，而且呢，每一年呢，美国都要付大概有5000亿美金给中国，他认为这太不公平了。中国一直在剥削美国，所以呢，虽然现在很多的经济学者都有警告美国说可能会面临一个经济的衰退期，川普也说这是必要之痛，这是一个短期的衰退，但是呢，要挑战中国还是得做的。而且他也说，中国一直都很希望达成协议嘛，但是呢，是中国在急，他的部分，除非中国拿出一个很好的交易，不然呢，他没有准备好。好，那我们来看看现在商界的看法又是如何。因为呢，之前华为不是被美国制裁吗？好，那华为的创办人任正非就说他不同意中国让步啊，不希望中国让步，只为了换取华为解脱，这样呢他过意不去，而且他也觉得没有必要，不需要这样做。但是呢，有人看法不一样哦。好，这位是联想的老板柳传志，他就说其实呢，美中贸易战双方一定都会受伤，但是呢到头来吃亏大的肯定还是中国，这是他的看法。那为什么刚刚提到说这美中贸易战川普似乎还有一个王牌呢？这个王牌就是把香港拉进来，变成一个谈判的重点。好，我们来看看这个时程表。7月30号的时候，中美双方在上海谈判，不过呢不欢而散，谈了30分钟就散会。那8月1号这一天呢，川普马上又宣布说9月份开始要针对中国输美的产品要进行加税。8月5号呢，甚至就直接把中共列为汇率操纵国了。好，但这一切的重点就在8月13号，也就是9天之后出现了一个变数。这是中国的前外长杨洁篪哦，他就飞到了纽约去见了美国的国务卿庞佩奥。见面完之后，有没有发现呢？川普开始把香港的议题拉进来，甚至呢主动在 Twitter 上哦去点名习近平说：“哎，这个香港的事情你要好好处理哦，不要进行武力镇压，要用人道的方式处理。如果你愿意的话，我们还可以私下来讨论，我可以给你一点建议。”好，为什么这个时候开始把香港的议题拉进来呢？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杨洁篪这一天到了纽约去嘛，不过呢，据传他是要为中共高层官方带话，意思就是说，可以啊，我可以跟你美国谈贸易，然后呢，这部分我们中国可以让步，但是呢，你美国不要插手我们香港的事务，你可以默认我们镇压，那在贸易上我就愿意让步。好，就是因为提了这一点，让川普才发现，哎，香港议题原来比这个美中贸易战更让中共头痛哦，所以呢，他就把香港变成了他的一个谈判筹码，认为说，与其打关税战，不如把香港拉进来讨论。好，那我们接着就来看看哦，说完了这个香港的部分以外，我们看到的是日韩贸易战的部分。日韩贸易战同样无解哦。那实际上呢，你有看到中国、日本、韩国这三国的外长今天在北京会谈。好，那中国呢，这回加入似乎也是希望可以当和事佬哦，帮忙调解一下僵局。不过真的有解吗？因为实际上南韩并不友善啊，因为23号开始他们要加强检测来自日本进口的食品有没有辐射。那虽然日本有稍微释出善意哦，说允许光阻剂可以出口到南韩去，但是呢，南韩自己的 GDP 已经连续好几个月都是下滑的状态，那这个经济成长要保二恐怕有难度。再来就是说，在韩国很多人仇日嘛，所以呢，连要飞到日本的航班都已经砍了60条的航线，因此现在日韩贸易战看起来也不是那么的乐观。我们带您来看看报道。好，那现在各国是不是都要把目标放在太空呢？太空战俨然成为下一个战场，为何呢？因为呢，今天美国的副总统彭斯就有宣布说，他们即将要成立一个太空司令部，时间点就在下周就会成立。那至于军队的部分，太空军呢，预计2020年也可以顺利成军。但其实美国这一步已经算是起步的有一点点晚了，因为呢，我们看到中国跟日本早就在进行这一个部分的一个布局。好，我们看
看到中国有一支部队，它不属于海军、陆军或者是说空军，它是一个独立出来的战略支援部队。那他们的工作内容呢，实际上就是进行反卫星导弹战以及进行资讯网络作战。这支部队2015年成立。那日本呢，日本的太空部队预计2022年也可以顺利的成军。那主要的目的就是要监控来自太空的垃圾不要侵袭日本，另外呢就是要防范来自卫星的攻击。好，那说到了卫星，我们就要带您各国比一比咯。我们知道手机打开来要去定位啊、找路啊、找方向都会用 GPS 嘛。那 GPS 呢其实是美国研发的一个系统，1985年算是最早的，所以呢它布局了43颗，相对系统也是比较成熟的。而且呢目前这第三代卫星哦，也预估在2033年就可以完成。那说到了中国呢，中国的这个叫做北斗，1989年开始进行研发，目前一共有38颗可以进行短通信。不过呢他们的这个野心就是2020年之前达到全球覆盖，好，覆盖率希望可以拼过美国。那我们再来看看啊，这个是 GLONASS， 这是俄罗斯的卫星，从2000年开始布局，但是中间呢算断了几年。好，不过你可以看到哦，它有一个功能就是可以抗干扰，而且呢它的精准度相对是比较差一点，因为呢毕竟它这个起步稍微比人家晚了一些。那欧盟它是2011年才开始进行布局，但是你看哦，比前面几个国家都晚，但是它精准度却是最高的，而且呢以民用为主，所以呢它的误差范围就是说从卫星到地面这误差范围可以在1公尺以内，其他的可能1公尺到10公尺的误差范围都有，所以呢它算是精准度非常非常高。那我们说到了中国的卫星北斗，我们就带您看看它几个特点，包括呢现在希望说130国以上的上空北斗数量可以超过 GPS， 另外它可以用在军事、农业甚至是无人自驾车，还可以帮助军方进行勘灾。那有哪些手机系统有支援呢？小米、华为、HTC 都有支援北斗的定位。我们接下来就透过报道带您更详细了解。九点正及时要带您关注，一直以来脸书都是透过演算法替使用者挑新闻，比方说他发现你特别喜欢韩国瑜的新闻，他就多给你看，你关注美国大选他就给你看川普。好，那为了不要让自家社群变成假新闻传播的温床，现在脸书宣布他们会雇用真人记者跟编辑提供正确客观的新闻内容。那再来关注的是韩国电影《失速列车》的演员金义胜，他最近呢上传了一张用手去遮住右眼的自拍照，就是要声援日前右眼被香港警察射瞎的少女。诶，那没有想到哦，这个照片居然现在引发了一个挑战，因为呢在网络上就有人发起这样子的一个遮眼挑战，就是呼吁全世界的网友一起上传照片响应活动。好，那我们紧接着关注的是美国答应要卖给台湾最强战力的 F-16V 全新战机，但到底要怎么运来呢？一块来看看到底有没有可能把追踪器装在韩国瑜的坐车引擎上呢？征信业者提出4个论点打脸，甚至很想问韩国瑜到底闹够没。郭台铭还没有表态到底要不要参选2020，但是呢幕僚团队又有新力生力军，甚至呢在基层的部分有老虎军团为他维持着他的高人气。有人